在之前的节目中呢，我们所有的讨论都有一个预设的前提，也就是可以翻墙。这只是一种理想状态，现实中我们完全是在墙中被圈禁的，不可能一开始就有一个可以翻墙的网络环境，并且即使我们现在可以翻墙，可能不久之后就被重新打回原形，恢复被圈禁的状态。所以今天的分享就是从这样的状态开始的。我和大家分享一下怎样在完全封闭的网络环境下成功翻墙。不仅要成功翻墙，更重要的是要彻底摆脱被重新圈禁的可能。我们先看一下翻墙的步骤。其实翻墙的步骤是非常简单的，可以分成3个步骤。第一个就是获取代理客户端，代理客户端都发布在 GitHub 上， GitHub 是可以直接访问的，这个是没有问题的。第二步呢，就是获取代理服务器，而这种网站呢是一定会被强调的，我们没有办法直接访问。第3步就是启动服务，在客户端配置好代理服务器，然后呢我们启动代理服务就可以大功告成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现在有3大利剑，客户端3大利剑。第一个是 Shadow Socks， 这个呢我们在图说翻墙2中已经分享过了。第二个是 Shadow Socks 2， 这个呢我们在图说翻墙3中也已经分享过了。第3个就是 V2Ray， 今天我们就来介绍一下 V2Ray。 我们打开浏览器，在浏览器的地址栏输入 V2Ray 的客户端下载地址。好，我们打开这个网站之后呢，我们看到下边有一个 How to use， 如何使用。在这里我们看到有一个 Project V Core， 这个是 V2Ray 的核心文件的下载地址。我们首先把 V2Ray 的核心文件下载一下，点击这个连接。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最新版本是 3.26， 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系统的需要下载相应的版本。我的系统是 Windows 64位的，所以说呢我就选择下载这个 Windows 64位的。如果您是32位的系统呢，那么可以选择下载 Windows 32的这个 zip 包。好，开始下载了。好，已经下载完成了。我们打开所在文件夹，把它解压缩。我们已经把核心文件下载完成了。这时候呢，我们还需要去下载一个客户端。客户端怎么下载呢？我们回到刚才的页面，在这里呢，并没有客户端的下载链接，还是一样，我们在它的地址的最后边加上斜杠 releases。
加上一个斜杠 releases， 然后回车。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到 V2Ray 它的客户端版本，这是 Windows 的客户端版本 V2Ray n.exe。我们把它下载一下。好，已经下载完成了。我们打开所在文件夹，把下载到的这个 exe 文件剪切到核心文件的文件夹中。粘贴完了之后呢，双击启动。我们在系统的任务栏找到 V2Ray， 双击它，打开它的主界面。这时候我们看到，在它的服务器的这个列表里是空的。我们现在需要找到一个可以使用的代理服务器，我们需要去访问 FreeSS。当然，现在我们是无法正常访问的，我们该怎么办呢？这时候我们就需要用到在线代理。我们回到浏览器，打开，在浏览器的地址栏输入 user.me， 进入到这个网站。user.me 呢是需要注册然后才能使用的。为了方便起见呢，我就直接用微信登录了。这时候我们就进入了 user.me 的主界面，在这里我们选择 Firefox。这里有一个内嵌的地址栏，我们在它的地址栏输入 FreeSS 的地址。这时候我们就打开了 FreeSS。我们在这个列表中就看到了我们所有可以使用的代理服务器。这边是它的二维码，我们随便点击一个二维码。这样我们就可以扫描了。但是现在我们先不着急去扫描。我们现在来考虑一个问题。现在呢，我们只有一个在线代理。如果我们只有一个在线代理的话呢，就会形成单点依赖，别人就会很容易的通过这一个单点来截杀我们。所以说呢，我们现在需要至少2个在线代理。现在我们就来看一下第2个在线代理。Rabbit 这个网站呢，也是需要进行注册才能使用的。我们在它的最上面的 email 栏输入一个有效的 email 地址，输入一个
在下边的这个栏输入密码，点击 Sign Up， 也就是注册。它正在创建账户。这时候呢，我们需要输入我们的姓名 ，first name， 这是我们的名字。last name 姓，好，点击 next， 然后在这里呢有一个 I'm ready， 可以了，我们就点 I'm ready。在这里呢，我们选择 I'll do it later， 我一会儿再做。好了，进来之后呢，我们点击头像这里，选择 My Room。在这里呢，选择 Start a Private Room， 开启一个私人房间。好的，在这上面呢有一个搜索框，我们在这里输入 FreeSS 的网址。好，这时候我们看到我们已经成功的打开 FreeSS 了。我们选择一台服务器。好了，我们来扫它的二维码。这时候我们看到服务器已经配置好了，我们重启一下服务。这时候我们看呢，服务已经成功的启动了。然后我们需要去配置一下 Vitory， 启用系统代理，设置一下代理模式，全局模式。好，我们来访问一下谷歌。好了，我们已经能够成功的访问谷歌了，说明我们的翻墙已经成功了。翻墙成功之后呢，我们要做的事情就是把我们的 Chrome 浏览器变成一个可以翻墙的浏览器。我们首先呢需要去安装 SkyZip。怎么安装 SkyZip？ 我们在图说翻墙1中已经向大家介绍过了。我们现在呢再向大家介绍一款 Chrome 的插件，它也是用来把 Chrome 变成一个可以翻墙的浏览器的。我们打开 Chrome 的应用商店，打开网上应用商店之后呢，我们输入 Green Hub Socks Proxy。这时候呢，我们把它添加至 Chrome。好了，我们已经添加好了。我们现在把 Vitory 的代理停掉，然后我们打开 Green Hub。
点击连接 GreenHub， 这时候它会显示我们可以连接的代理。我们选择一个，比如选择这个新加坡吧。这时候我们已经连接成功了。这时候呢，我们来访问一下 FreeSS。好了，我们可以正常的访问 FreeSS 了。这样我们的整个流程就走完了。这就是一个完整的解决方案。在 V2Ray 中呢，也有 IP 地址的过滤功能。如果你是中国大陆的网友的话，可以在它的参数设置里有一个路由设置，可以设置一下绕过大陆地址，绕过大陆 IP。这样呢，当我们访问国内的网络资源的时候呢，就不会经过代理了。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我们所讲的内容。在代理客户端层面，我们有3大例件，也就是 Shadowsux、Shadowsux2 和 V2Ray。在获取代理服务器的这个层面呢，我们有4大例件。在线代理是2大例件 ，User.me 和 Rabbit。Chrome 插件有2大例件 ，SkyZip 和 GreenHub Sox Proxy。这7大例件就实现了破墙的功能，所以叫7件破墙。我们做一下总结，我们需要给我们的解决方案进行命名。这7款软件呢，都是经得起考验的，真金不怕火炼，所以取一个金字 King， 要表达对软件的信任以及对软件设计者的敬意。本方案呢由7款软件连缀而成，有龙之形象，所以呢取一个龙字 Long。本方案开辟了一条走出封闭网络环境的道路，所以取一个土字 To。这就是最锋利的翻墙解决方案金龙图。7件破墙是金龙图解决方案的开始，未来会有更多的优秀的软件加入这个解决方案，让苦于圈禁的网友们能够翻墙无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希望我的内容能够对您有所帮助。如果能够帮到您的话，请您为我点个赞，也希望您能够把它分享出去。谢谢您的观看，祝您平安喜乐。